家人们下午好哦，下午跟家人们来分享一个翡翠哦，翡翠的一个大佛，哇，这个大佛尺寸很大哦，不过就是肚子这里有一点有棉哈、哦。有棉，还有这个胸部这里哈，胸部这里也有一点棉，还有这个手这里啊，家人们要看清楚啊，然后这个尺寸相当大，我们是在户外自然光来跟家人们分享这一款饰品哈，除了这地方带有棉哦，其他地方都很完美，而且种水哦，种水和雕工都相当好的一个翡翠大佛宫哦，翡翠大佛，有喜欢翡翠的家人们哦，可以多多来关注啊、哦。我们这一款大佛也给家人们相当优惠的价格哦，相当优惠的价格。体型比较大的家人们哦，如果你喜欢这个翡翠的这个佛宫的话哦，建议你可以来购买这一款这个翡翠的一个大佛哦，价格真的很实惠哈、哦，价格真的很实惠。